楷书基本笔法第4课。好，基本笔法第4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呢要介绍的是直数。好，直数有分好几种，我们现在呢先来介绍细腰数。好，顾名思义，细腰数呢就是腰比较细一点。好，它比较细表示它是一个很长的一个直数。好，那我们先讲一下骨头哈。好，它的骨头的走法是1、2，然后逆风，好，把风给藏起来。1、2，好，把笔翻到中锋。3，好，4往下一直写，笔锋会在上。4越来越重。好，当你要收笔的时候放松。5放松。6往这个方向放松。5、6，好，空回。7，好，我们示范一次。好，1、2、3，有吗？3我已经把风转到这里了。再一次，1、2、3，好，开始走，越来越细。4，慢慢压出。5，放掉。6、7，好，那我们看一下，我们写一下范例字。好，中心的中。好，中心这个中字呢，是不是有个扁扁的框框？好，我们说如果有扁的框框呢，左右这两边的直呢是要往内斜的。如果框框是长的，像日，左右这两边呢就不要内斜。那我们现在中心的中呢是一个扁的，所以我们的直要往内斜。好，长锋1，内斜，初中带一点细。好，2，提顿。好，右出左细。好，右边的直比左边的直还要来得粗哦。好，那我们这个口呢，里面是没有字的。好，我们现在要写这个口是里面没有字的。如果口内没有字呢，右短左长，所以右边短一点，左边长一点。那我们在接的时候呢，好，放松。好，接的时候就变成说，因为左边这边比较长，右边比较短，所以我们在接的时候这边就会有点凸出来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要写这细腰数了。好，提顿1、2、3，好，4，好，慢慢出，慢慢出。5、6、7，好，中间是细的，这样。好，那又例如范例字。好，下。好，下这个正中央这个。好，下呢，横我们上一次教过了。好，长横中腰细，收表。好，收笔一样是这样收起来。提顿收。好，那这边呢，这个直呢，好，因为长的我们就要有腰，侧转中，腰比较细，拉起来再慢慢压出。好，5、6、7。那这个侧点，好，这也是之前教过的。好，下。好，那第二个是短数。那短数就表示这个数呢是短的。好，那我们来看刚刚的细腰数。好，我们等于是把细腰数呢把它写到一半，上面的一半。好，这个就是我们现在要写的短数。好，短数，那我们是不是就一样？提顿。好，3往上。好，笔尖往上，慢慢的收，轻轻的放掉。好，1、2、3、4，好，一样。5、6，轻轻的放掉。好，这个是短数，短一点的。所以这么短，它就没有什么所谓的中腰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短数。1、2、3，有没有？1、2、3，好，放松。5、6，好，那这里呢一样哦，你要转的时候千万不能
1、2、3这样转，这样印在原位，这样转过来，这边会凸出来，所以一定要1、2，好，有点往后退，3，好，确定你的风往中风往上面了，你才可以开始走。这个地方就不会被像这样被挤出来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范例字。好，例如士，好，士农工商的士，好，一样横提顿，好，一定要中风哦，后面比较重，放松，收鼻。好，第二个就是我们现在的短数，提顿，好，慢慢的放松，好，收掉。好，那短的横呢，没有腰，对不对？比较粗。好，所以短的横跟长的横比起来，短的横呢会比较粗，长的横会有一个中间的腰。好，那我们写另外一个字，范例字王。好，王中间的这个数是不是也是短短的？因为王是属于小型字，所以呢，我们不要把它故意要写得很大。好，这个3，1、2、3的3，我们是不是在上一次讲过？所以这边的横呢，它稍微有点变化。好，第一笔画，第二笔画就是我们的短数哦。侧、转中、出中，带一点细，放松。好，这是第二笔画。第3，好，一样要长风，收笔。好，第4。好，因为在下面我们就稍微有点弧度了，后面是最重的，放松。好，这里呢是比较重的哦，好，比较重。好，我们现在来看一下下面一个是右弧数，就是说这个直呢，好，往右边一个弧度往右边弧度过去。好。那一样，我们一样是写直的这个笔法，可是它稍微有点弧度。好，一样是1、2、3，好，稍微有点往这边弯，提5、6、7。好，这个我们来看一下，6、7空回。好，我们现在写的是右弧数。好。那顾名思义，右弧数呢，往右边这样拱过去哦。所以呢，我们一般来讲，它会等于是它有个腰。好，你看右弧数提顿一样哈。那跟直细腰数有什么不一样呢？提顿。好，我们下笔开始走。好，你看我那细，然后再压，放松5、6。好，有什么不一样呢？你看。这两边都是直的，好，细腰数这两边都直的。可是呢，在右弧数里面，你会发现到这里是比较直的，这里呢是有一个腰身，有个弧度，好，往右边弧过去。好，那我们这用在哪里呢？例如门这个字，好，门有右跟左。在左边的这个直呢，就是属于右弧数，哈，它会有个腰。好，我们再看一下，我们来写门这个字，提顿，好，你看直直的一直下来，还有个腰，后面慢慢的压出，放松。好，有没有？这边是不是直的？这边是个腰，好，有个腰身。好，第2，好，提顿，横细直出，好，慢慢的放松。好，今天我如果这边比较短，我的挑呢就会出去。好，你看，我们来写个短一点的，好，短横出。好，横在左边最后一个笔画，1、2、3、4，是不是左边最后一个笔画正好遇到一个横的时候呢？我们要把它写成挑，所以呢，挑就这样。好，你看我的尖尖是不是出去了？好。指在哪里？下个笔画，好，直横细直出，
好，又转到中锋，好，是不是一样？有个腰放松，好，这我们后面会教到这个勾。好，横要右上斜，横细。好，我们现在讲的就是这个右弧数。好，要记得这个门这个呢，你看是不是一直往右上斜？而且你会感觉到右边的感觉比较大，左边的感觉比较小。好，那你看这边也是有个弧度哦。好，那我们再来写一个 B。好，再范例字 B。好，这一样。好，1、2、3，有吗？1、2、3， 3就转到中锋。好，细慢慢压出，压出，压出。好，收笔。好，这边就微微有个腰咯。好，横细。直出钝就出了。好，今天我想让这个挑呢在里面，所以我这边这个直呢我就写的长一点。好，你看，然后呢，我这个横呢，好，这个短横我不一定要写成横哦，我可以把它写成一个像上点这个点。好，指向下个笔画。好，我挑上去，我不出锋，只要这个直是长的，我这个就不要出锋。好像这个左边这个门呢，这个直比较短，我这个挑就要出锋，长挑就不出锋。好，我们要写 B 这个字，一样右大左小。好，一样。好，有个腰，慢慢越来越粗。好，放松，压回去。好，横短横出。横要细，那 B 这个字呢，里面是个下，所以一样右上斜。好，我们刚刚是不是写过一个下了？好，一样横细直出。好，在45度角的地方写这个侧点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刚刚是右弧数，现在呢，我们就要写左弧数。加顾名思义一样。好，右弧数往这边，左弧数就是往这边拱咯。好，一样。好，我们就会有点这样子写。好，这骨头是这样子。好，一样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好，7这些都是收笔一个空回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左弧数。左弧数，好，左弧数，好，跟右弧数有什么不一样？右弧数是这边比较直，左弧数呢是左边这边比较直哦，所以提顿1、2，好3，好，你看我这边比较直，好，慢慢压，一样收掉。好，你会发现这边比较弧，这边左边这边是直的。好，跟上面这个右弧数是正好相反的哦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例如周，好，周这个字，好，你看，提顿，指着下个笔画在这里，侧，好，这个撇。放掉，好，笔意不要断，提顿，再一次，好，中间这个呢是属于比较直的，所以提顿，好，细，有一点长的，有一点细腰，放松，好，收笔，好，第5、1、2、3，好，现在我们要写的就是左弧数，好，提顿，好，提顿之后呢，你看笔尖。好，它稍微有一点往这个方向收，这里比较弯，这里比较直。好，左弧数。好，又例如另外一个，我们写颈。好，颈横2个横，所以只要有横出现，相同的笔画出现，一般是上面短，下面长，所以颈这个字呢，提顿。
就复习，得复习这个横哦。好，好，第二个，好，稍微让它一点拱式，收掉。好，所以虽然是两个一样是一个横，可是你看它的姿态是不是不太一样？好，那我们现在要写的这个直呢，就是有两个，好，一个是右弧数，一个是像左弧数一样。好，提顿，好，收笔。好，现在我们要写的就是我们现在要讲的左弧数，稍微一点弧度。好，收，右边会比较长。好，收笔。好，这边有个弧度，这边是比较直的。好，这是我们今天的第4课。